本地上个月售出的新私人住宅单位回升，与前个月相比增加超过一倍，达到281个。但是一月份的私宅销量仍是15年来的最低销量。市区重建局发布的最新预估数据显示，不包括执行共管公寓、代表大众化私宅的中央区以外，共售出144个单位；代表中档私宅的其他中央区和代表高档私宅的核心中央区的私宅，分别卖出112个和25个单位。有分析师指出，本地就业市场的不确定性或将减缓私宅需求，再加上春节期间推出的大型私宅项目较少，二月份的私宅销量预计将会下降。